我现在在录影，我现在在录影。你这不是 Canon 的？不是。我们要闹好。哪一家的？我们要闹好。你不是有一台？你还问我有一台 Canon 的啊。哎，来一台 Canon 的出来。你 Canon 那一台是我的下一台的。我遇见中老村。刚才说他要走了，就回来就死定了。然后彤，喂。他刚好来。我走。他找死了，他真的是。他看我家，我就好惨哦，我家。李彤现在过来 OK 吗？我现在没办法跟他说话，我想找一个。来，我跟他讲。你好，王力要跟他讲。我跟他讲了，好。你那台不是 Canon 的？对。你那台什么的 ？Recon 的。你那台什么？哎，彤彤。我下去找中国队。哎，没有啦，家长找你啊，说你要不要过来？我下去找中国队。哎，你哥结婚，你有没有统计过他交几个女朋友？他比我还多呢。刚刚就讨论过了啦。他真的是比我还多哎，让我很嫉妒哎。你再讲大声一点，你小心。他让我很嫉妒哎。小心，我把你的事情抖出来。你很多秘密，你知道？他也很多。没有，我知道。我秘密比他多。你秘密绝对比我多。一定要这样玩就对了。我这样不好啊，我有录影存证。哦，哎，录影存证啊，你要讲。其实好像知道最终秘密。哎，你录影你要先喝一杯，你才能录影。我刚刚已经喝一杯了啊，你没看到吗？没有。你不要再打给彤彤了，他说不过来。他走了。他说他不过来，他演唱会才刚散场。没有。小猫。我跟他很好了。喂。你在哪？哦，我们才刚开始啊。没有啦，谁跟你讲的？0号，王0号，他没有来，好不好？等一下，我找吴正明跟你讲。对啊。彤彤啦。彤彤啦。喂，彤彤。哎，你在干嘛？对，要把它泼在 YouTube 上面啊。不要。人家有理智了吗？人家朋友有理智了吗？不要。不会有人搜寻，你不用怕啊。不会有人。没有醉。对，他没有醉，他澄清他没有醉。你问那个。我志军要跟你讲说他没醉。彤彤。谁啊？彤彤。你要来吗？不行啊！现在才几点啊？9点半吧。哦，12点哦，那还早啊。没有，11点半啊，然后11点半啊，还早。你赶快过来啊！好，就这样子，好。我等。挂掉。喂。挂掉了。他就来了。不准录影。干嘛了？